好，你好，我们今天来到淡水车站来介绍马盖先的背包。那我是马盖先的使用者，这位真兄呢也是马盖先的使用者。真兄，你马盖先背包使用多久了？大概一年多。一年多了。对，一年多时间。怎么接触的？对，当时我一个朋友，然后他就使用马盖先的产品，然后觉得说这个很耐用，很好用。那相对于我以前在使用一般的尼龙包，或者说其他那个帆布包来讲的话，其实可能就是拉线脱钩啊，或者说那个布料破掉啊，然后后来经过朋友介绍之后，我使用之后觉得说，真的蛮好用的，而且其实就看这产品的话，后面有发觉到说它有很多的一个扩充的功能，是，比方说像那个 Molly 扩充，比方说现在的魔幻的话，它现在还有一个 U 型钩的扩充，对，魔幻背带，然后包含其他的包品都可以做使用这样子。所以说魔幻背包这个是你第一个的马盖先背包？哎，我没有，我第一个马盖先背包的话，我想一下哈，应该是我之前的话有用过像，之前其实用过蛮多的哈，虽然说使用时间没有很长，可是我现在有用过，那个邮差包，现在小型邮差包，然后有用小阔腹者，然后有阔腹者，然后之前用过弓箭手 ，OK， 对，但是我最后还是会比较喜欢魔幻背包，了解，对，魔幻背包你是什么时候买的？对，这个的话是在前几个月买的，前几个月买的，对，今年去年就是2020年的那个大概。差不多10月份左右买的吧。了解 ，OK。对，好，那你当初选这个背包，你的用途是什么？对，因为当时我之前，因为魔幻背包的话，其实我之前有去参加过它的新品发表会，我当时就很喜欢，可是我第一眼看到其实不是包，而是它的魔幻背心，就那个魔幻背带，它的那个魔幻背带那个。对，为什么看到它呢？因为很多包其实它可能可以放很多东西，可是它并不能够从前面取物，它只能够卸下包之后再做取物动作。可是魔幻背带的话呢，它就可以让它从前面拿东西，然后就是比方说你可能放手机，比方说你可能放有些像那个战术笔啊、笔灯啊，或者是说像手电筒啊。对，以往的那个背带的话，其实前面的话它是可以去加一些那个就是魔力的副包嘛哈，可是对，可顶多就是一个两个。对，那你可能超过那个副包的一个大小的话，就没办法做那个附加动作。可是魔幻背带它可以放很多东西，甚至我可以放，像我想一下哈，像我之前有放袋子啊，然后还有放那个行动电源，我行动电源放下然后还有放那个充电线。好，水也可以，水壶。水壶啊，对，水壶也可以，水壶的话非常非常棒。为什么？干粮或行动粮之类的。对，没错。那个是另外购买的。对，另外购买的，没错。那我们回来，就是它是大概多大的？它大概长的话有大概450公分左右，宽的话大概是20几公分。对，说它的单元 ，OK。好 ，OK。对，那我比较喜欢它的部分是因为说，因为我之前其实魔幻背包第一个入手的是魔幻立方包，很奇怪哈，是哦，魔幻立方包。对 对，为什么？因为我上班族，然后就看到这个就是上班族专用的包嘛，所以就第一个入手它。OK， 那你当时也入手魔幻背带，对，然后就觉得说，魔幻立方包虽然说没有那个就是后面没有水，像这个水壶带啊，然后但它的魔幻背带可以让它就是。前面可以放水壶，非常非常方便，而且拿东西。你上班的时候会背？是你现在上班是背这个还是背立方包？哦，我之前都背立方包，现在是背大双面的。那我这个最主要是旅行用途。哦，了解。对，旅行用途，对，跟我一样，就用了会用，又喜欢这样子。对，那当时会再选择这个，是因为说第一个就是它有两侧的那个水壶带。是的 ，OK。哎，对，试一下。对，水壶带这边。在这里。对，两边有水壶带。OK。对，然后再来的话呢，就是说它，这个整个包体就很像那个现在我们流行的那个登山包，对，它的那个大小啊、长度啊、宽度等等的，然后它上面都固定有个顶带，对，那可以放那个上面有顶带哦，对，而且这边有魔鬼粘，可以粘连它的粘连模组板，对，没错，对。我喜欢马盖先的第二个原因是因为说它本身扩充非常非常的多，没错。刚开始我去可能使用像那个邮差包的时候，其实刚开始没有感觉，可是用越多，我入手那个模组就越来越多，没错。对，因为我觉得是你可以变换不同的东西，它除了耐用之外，就是我觉得因为可以扩充嘛，觉得很好玩。对，
对，很好玩，真的很有趣。没错 ，OK。对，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它这边外面这边两侧有，对、对，这两侧可以放像雨衣啊，像那个有些人可能拍照，像就是杜兄他可能就是会拍照会可以放一些那个支架，哎，自拍棒、支架等等的。对对对对。对，那这边的话呢，有一个那个防盗扣，雨伞可以放前面。对，雨伞可以放前面。对，那这边还有防盗扣。防盗扣。对对，等于说它这边可以打开嘛。对，打开这边也是魔鬼毡。哦，这边也是魔鬼毡，哎、欸，不错哎、欸。对对对对。魔幻不是叫做开拓者，对，魔幻开拓者。这应该是20寸的。对，没错，是大的开拓者，20的。这边前面可以放东西哦。对， okay. 然后这边的话就有一个那个防盗扣这样子。OK。对，这我之前在使用像弓箭手或者像那个小瀑布者里面都有这样的一个防盗扣这样子。OK。就直接把它放进去，然后扣起来，外面人拿不到了。对，就算要拿到也会让你有感觉。对，对，没错没错。对，然后再来的话就是它外面这两侧其实有那个茉莉条，对对对对，茉莉条。对，一开始我觉得说啊，怎么这个茉莉条好像有点少，但后来我去使用它的时候才知道说，因为它可以结合到我们现在所在就是其他有出的包款，比较像那个就是弓箭者，嘿，或像其他那个就是扩充带、附带等等的。头盔带都可以做使用，对，它其实有这样的用，因为以前的那个马克线的包是，它侧边整边都是，对，对，那所有东西都是要用扩充的方式，对，对，那这边的话，其实内件它水壶带就不用扩充了嘛，然后它就是上面的那个摸一条就可以放你想要放的东西，比方说像那个就是。那个就是相机包啊，或者说像钱包啊，或者说像那个电池包都可以做扩充，对，挂钩也可以，挂钩也可以，挂绳也可以这样子，对 ，OK， 我们加快一点速度。好，那我们这边的话看一下里面的部分哈，对，看一下这边是在后面，对，对，几乎是个全开式的那个拉链了哈。对对，那这里面的话呢，就是这边有网袋，有网袋，网袋的话可以放一些随身物品啊，就是像那盥洗用具，我觉得是蛮方便的。OK。对对对，它是透气的，然后，上面的话呢，就是有一个那个袋子吼，你可以放，比较像放一些小东西啊、小物品啊，或随身物品都可以做使用，药品等等都可以做放置的哈。对。那这边的话呢，就是它整面都是那个魔鬼毡，它可以粘贴粘粘带。对，粘连带的话，因为像马来西亚出很多嘛，像大中小的，然后像盥洗相关的那个带都可以做使用这样子。Okay. 对对对，两侧也可以再加东西。对，两侧这边也可以插东西哦。雨伞插外面不觉得觉得不太方便的话，就是可以放里面没关系这样子。或者额外的水壶，或者是你把东西卷成一卷一卷的。对对对，也可以做使用。有时候会把衣服啦，或者是内衣裤卷成一卷的，比较好收纳。对，而且我会发现一件事哦，它的体积空间非常大。所以它是梯形的，对，是吧？是梯形的，底部的空间非常的大，对，对，不错 ，OK， 很好，对。然后这边的话就是有一个那个水袋层，它也可以放电脑嘛。现在很多上班族会放电脑，那笔电嘛，应该可以放到大概14寸，应该是没什么问题啦。哎，14寸上没什么问题。然后上面有一个那个水袋的一个挂钩这样子，对。那它的材质这边，对。你靠近里面抓一下，声音要松松的，没有，也是防水层的。对，这也是防水的，没错。防泼水应该讲防泼水比较正常。对对对。OK。好，我们把拉链拉起来。好。所以它底部的空间非常大，而且底部这一边哈也是有模拟可以再挂东西，这里都有挂钩。对，没错没错。OK。哦，好，谢谢。好，谢谢谢谢。OK， 好。来，我们看背面。等一下 ，OK， 好，我们来看背面。对，对，那背面的话呢，就是它这边的话就是有那个就是背板嘛，然后这是比较软一点的，然后就是你背起来会比较舒适，而且透气，对，透气层。然后再的话，这是它原本所内建的一个背带哈，那这背带的话是可替换式的，对，未来会出它可以可替换式的一个背带这样子，对对对。这边好，拆开来。这边的钩环一拆开就换魔幻背带，对，没错，可以让你装更多的东西，更强大的负载。对对对，没错没错。而且好，我看这边它这边有很多的 money， 这是做什么的？对哦，这个的话就是依照你所背负的一个长度，然后去做一个调整。比方说有些人喜欢说，
背高一点，那也可以往下调、啊、可以希望背矮一点的话就可以往上调，这样子移动背包的重量，然后符合你的背长，然后又再来做调整。对，没错没错、okay, 每个人舒适的一个那个勾点所背的东西可能、背的那个长度可能不太一样。不错，它是直接马盖先，因为很多的背负系统是专利，所以你不能够去用使用它。对对对，所以那我就只能开发新的。OK， 好。对对对对，好。对，那如果说你可能你可能去那个，如果说你可能出国啊，有旅行箱啊，那这个的话可以插在旅行箱里面。哦、对对对。哦，做好细哦，而且这边还有手把。对对对，可以直接拿这样子，这边上下都有手把，哦、要拿取非常非常方便。对。不介绍真的不知道，哎，这边也有勾点。对，这边也有勾点，不知道固定什么的，应该也是固定那个低扣环的。也是可以，但未来我相信应该会有其他东西可以做使用。了解。对对对。那这边好像是未来做那个什么腰带的嘛？啊，对，负重腰带。对，没错没错。未来的话，听说会再出那个，就是，比较大的一个这个负重的腰带这样子。对，那据说它也可以在。我看那个有人使用中，就是测试有人使用中的时候呢，它可以上面再挂载，就是挂载一些那个腹包、摸力包都可以做使用。所以其实不是只有魔幻背带可以让你做那个背心，可以让你做使用。以前你的一个像那个相机包、像那个就是扩充包、那个折叠包都可以拿来做使用。以后那个背带的话，我应该会入手。了解。对，你买太多东西了，就喜欢才使用它这样子才买它。那这样子，今天这个包就差不多了。哦，好，好，谢谢。好，谢谢，谢谢。OK， 好，不错，很好，就是这样子。